2020年的时候，就是那个武汉肺炎危机的时候，法国大封城嘛，那封城其实都没有办法来往的。那是我们趁他稍微有开的时候，那他们的国议员因为也不能正常上班，我们就邀请了他们很多的政党领袖，那时候他们也都接受了，就到大使馆来跟他们邀请他们 吃便当，有很好的机会。就是说那时候法国所有餐厅都关的，都关起来了，然后他们法国人就很爱美食，你刚才开始提到美食嘛，那我们刚才讲说我们这里有便当可以吃，那他们就那个什么原助理什么都带来了。什么啦，原来这么贪小便宜。但是我至少可以提他们好喝的酒，因为你知道在好酒在餐厅是三倍价钱。那我们直接跟那个买，我们就有可以买很好的酒，但是不要那么贵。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有很多很不错的美食外交，这是真正的美食外交。真的，我跟你讲，真的是美食外交，真的是很有用。